下面请您欣赏电影《风云》，表演者郭德纲、于谦。谢谢谢谢，嗯，谢谢啊。哎，我听见了啊。啊，每次演出的时候啊，我听见观众的喊声，我就知道是谁的粉丝。是吗？啊，有张云雷的粉丝的时候，他们管我叫姐夫。啊，有郭麒麟的粉丝，他们喊爸爸。呵，有于老师的粉丝喊祖宗。啊、对，谁说？怎么到我这儿没辈儿了？这都、啊，谢谢啊。嗯，这个是北京的五棵松体育馆，是现在有一个新名叫科迪凯凯拉科什么呀？科了没有没有没有啊？凯迪拉克啊！对对对，请原谅我对汽车的了解只是局限在夏利上。嗯，刚才是岳云鹏、孙越、嗯，是他们两个休息一会儿，哎。换上我们老哥俩来，我们说一段，您都认识，也不用多介绍，熟悉、啊、我还是那个说相声的小学生，我叫郭德纲。您客气啊。谢谢您各位抬爱了，谢谢。是的。嗯、在今天来说吧我是这么认为啊，因为说相声会儿，哎，跟您商量点事儿啊。好的，以后您要不打算介绍我，就别往我这边比划一下怎么样啊？不用介绍，怎么呢？没有不认识的，啊，这都熟吗？德云社的中流砥柱，哟，不敢当，相声名家哪儿啊？姓于名谦，字麒麟。这，哈哈，我怎么跟你儿子一样啊？这个，你跟他有区别？当然啊，他行大，我行二，我比他还小。我一定要批评你。怎么了？如果说两个孩子说相声。一个六岁的，一个五岁的，嗯，俩人站在这儿，你是我儿子，我是你父亲，观众听完了会觉得很厌烦，人家不爱听这，俩孩子怎么这么讨厌呢？但是到了咱们这个岁数，嗯，谁是谁爸爸就无所谓了。对，没听说过，这个到什么岁数也得清楚。姓于名谦，哎，字什么来着？这没有字，你看。这有点不厚道了，哪儿把我许出去了？这大姐都喊劈了，你听吧，麒麟，太迫切了，他这个。过去人有这个，嗯，姓岳名飞，字鹏举，是姓张名飞，字翼德。哎，现在没有这个了，就不讲就起字儿了，没有就没有吧，是吧？你英文名字叫什么呀？英文也没有。哎，怎么了？不对呀？怎么不对呀？没有英文名字？我没有英文名字呀，我小儿子还有英文名字呢。你小儿子有英文名字那很正常啊。你没有？我就没给你起一个吗？你凭什么给我起一个呀？我凭什么就不能给你起一个呢？不，你那意思呢？可以呀。这什么我就弄。你没听他们那儿喊安迪安迪的吗？那是您儿子呀。我小儿子叫安迪啊。对呀。给你起一个，您就别下决心了，您就说吧。你叫乔治。哦，你姐姐叫佩奇。嗨，哎，我们姐俩都那么社会感情。明儿我给你做个粉色的大褂。我不要不要，把你脸弄得跟吹风机似的。算了吧，我就不要这个。您多原谅，您多原谅。啊，我这个英语水平很差。是吗？我这个英语啊，狗听了糊涂，你听了不明白。哎，这叫什么话呀？我拿我跟狗比吗？所以您别跟我上令，就不在乎。但是我小儿子真的是叫安迪，这个大家都知道啊。嗯，跟郭麒麟这都是我儿子。是，今儿头一段就是郭麒麟说的。对呀、啊，所以跟儿子站在同一个舞台上，我很开心。嗯，谢谢谢谢啊。谢谢，这话怎么听怎么别扭，又把我说的里头了。这跟你没有一毛钱关系，别瞎掺和啊！我这是我掺和吗？其实看见谦儿哥，我特别的感慨。
感慨什么呀？我认识他那会儿十几岁，啊，时光荏苒，岁月穿梭，这么多年，都有白头发了，就是岁数大了。你也别说，我小儿子都快四岁了啊，满地乱跑，多快，活泼可爱。嗯，啊，那天我还告诉他了，嗯，长大了现在，是吧？说话要有礼貌，该教教他，而且不允许撒谎，这是教育啊。他问我，人为什么不能撒谎？你告诉他呀。你说跟四岁的孩子掰扯这个道理很难，是，只能先告诉他啊，说谎不是好孩子。对了，说谎会长长鼻子。哦，这是一个童话故事，木偶匹诺曹就这么讲的，撒谎鼻子就长长了。是是是，听在心里边了。哦，他信了。没两天我带他去动物园去玩。哦，动物园看见大象他急了。怎么呢？你不要脸呐，说大象撒谎了。我爸爸告诉我了。这小孩天真，很可爱。是，看看他再看看咱们，真是老了，就是一晃就那么多年。小时候说相声站台上三个小时几个小时不知道累，是，现在时间长了腰酸腿疼，这岁数大了。他媳妇儿都说我，我媳妇儿怎么说你啊？你现在可不如原来了。这谁说的呀？这干嘛非我媳妇儿说呀？这个孙悦的媳妇儿也说。是啊，高峰的媳妇儿也说。嘿好，很多说相声媳妇儿都这么说我。你想人缘还真好，净交朋友了。就这么交朋友。玩笑说玩笑啊啊，这是有半辈子是跟谦儿哥在一起度过的，这合作嘛。这个我们说相声都是因为不干这个干不了别的，只能说相声。于老师是个例外。我怎么就是例外呢？家里蹭这么多钱还说相声，了不起。嗨，我倒是不指着相声如何。他家里很厉害。这是吗？书香门第，宦官之后。宦官之后。嗯，宦官那是太监呢。那词儿怎么说？那官宦。官宦之后。对了，当初他的曾祖啊，清朝的时候做过官，当过那么一任，二品是一品，我可记不清楚了。就责任很重大，在朝廷里面负责鹤顶红的品鉴，这个职位官运不会太旺吧？上任的当天就去世了。哎，那就是来活了，那就是。喝了有这么一杯吧？哦不，嗨，沾舌头就死了那个。后来你祖父就说了啊，说咱们家人不要再做官了。怎么呢？你看老爷子做官，落个这个下场。哦，咱们还是有个好身体吧。哎，这话也对呀。所以打那儿起，他的祖父嗯练武术，哦，成了练家子了。哎呀，刀枪剑戟斧钺钩叉，名副其实的武术名家。武林高手很厉害。是吗？他祖父到后来铁的兵刃不敢摸。为什么呀？拿着怕把别人伤着。哦，就这么大的本事。他的防身武器就是葫芦。哦，打架的时候用葫芦啊。行走江湖如果有歹人出没，哦，他祖父就掏出来七个葫芦。怎么一下掏七个呀？叮当当咚咚当当。这什么玩意儿？这葫芦娃您说呢？没有七个。哎，就是一个大葫芦。哦，用一个。后来觉得一个大葫芦杀伤力还是太大，还强啊，从当中劈开。哦，一半背着这一半。哦，半个葫芦，这不叫瓢啊。是他祖父嗯、啊、很厉害。嗯，是打的厉害还是瓢的厉害啊？你说话不要这么肮脏啊。不是，您这很厉害，这咂么滋味我这。嗯，武林中给他祖父有贺号，叫什么呀？天下第一嫖客。这嗨，这不还是那意思吗？哎呀，很厉害。是吗？后来他祖父就病了。嗯，你老嫖肯定得病。还能好好说话吗？不是啊，您这么走火入魔。哦，他真是练功练走火入魔，练到最后得病了。什么病啊？全身不遂。我都没听说过。
全身不遂啊。对呀、啊、什么对，那叫半身不遂啊。得了两次半身不遂。嗨，这一边得一回对上了感觉。嗯，哦，都不能动，全身啊。但是呢脑子还是很清晰的，那就是说有思维啊，大脑思维很清晰啊，还不错。全身不能动，嗯，眼睛能动，就代表思维是吗？嗯，哎，都不行啊。是，那眼睛哟，这玩意儿挺吓人的，你说。嗯，厉害厉害，就眼睛能动啊。后来家里一看，这样怎么办呢？啊，得了，嗯，给他说个媳妇儿吧。干嘛这时候成亲呢？当年管这个叫冲喜。什么叫冲喜？就是有一门喜事儿，把这点病啊、灾儿啊，就冲走了。哎，有这么讲究的，这叫冲喜。对对对，这才娶了你的祖母。哦，就是你奶奶。是是是，过的门来，老两口子恩恩爱爱，这真不错。生了八个孩子，那时候也不讲究记。你先等一会儿，厉害，你先等一会儿。哎，问问你啊，哎，就光靠眼神就生了八个孩子，啊？要强？没听说过，这跟要强有什么关系？你爷爷个性，危险不是？这不是脾气的事儿。我想他这个是动不了，他啊，眼睛可以啊，是吧？是眼，对呀、啊，啊，我就别往屋里吊人了。您这个什么玩意儿？您这是？反正有孩子，啊，没孩子你父亲哪来的？你说的是啊，是不是？对呀、啊，他爸爸那会儿，啊，那是正经的啊，纨绔子弟啊。纨绔子弟，哎，玩胯、啊、没听说过。什么纨绔子弟？先玩裤子啊，后玩胯过。你看那叫什么词儿？那叫就叫纨绔子弟。那词儿家里有的是钱呢，就留下的钱吗？包括我认识于谦的时候我都傻了。怎么天底还有这么有钱的人？怎么有钱啊？于谦那会儿戴一大戒指，什么的？呵，祖父绿的。对、哎，我都没听说过。嗯，祖父绿干嘛？那叫祖母绿，让祖母绿的。那还是祖父绿的呀？那个、啊、绿名字那石头叫祖母绿，祖母绿，祖母绿，祖母绿。哎，戴一大戒指，这值钱。脖子上于谦戴一大翡翠，也是绿的，就这么大块。嚯、哦，那个水头都荡漾。水头怎么还能荡漾？仔细一看。什么呀？风油精。对，嗨，这没有什么值钱的呀，这个那个身份啊啊，没事就倒点。我好嘛，行，别抹了，我带他没别的好处，倒不招蚊子。我这小的时候我们跟谦儿在一块儿啊，都怕他。怕我干嘛？有钱啊。这怎么了？比我们又大几岁。哦，正经是我们的老大哥啊。那倒是，没事给我们这小兄弟们训话。是吗？那好了。哦，哎，叫别抹了，再抹的没水头了。嗯，还能荡漾两天。嗨，都得听我的。为什么呢？顺我者昌，嗯，逆我者嫖。哎，上下游我都包了。嗯，不听我的有你们的厉害。怎么呢？我会诅咒你们。诅咒的意思？组织人揍你们。这谁说的？这或者步行街。不行街是不行，就骂街。什么乱七八糟的，跟谁学的这词儿？都怕他啊。但是对我们真好、啊、那应该啊。数了完了走、啊、带你们玩去。哦，这就出去了。跟我去啊，泡温泉啊。这不错。弄着一大帮小兄弟跟他泡温泉，这一块消费吗？到那儿了，哟，今天还泡不了、啊、为什么泡不了呢？锅炉坏了。哦，那是温泉吗？那个用锅炉烧热的，这全眼凉的啊啊！弄我们走，嗯、啊，跟我上动物园，就瞎玩呗。带着一帮哥们儿又奔动物园了，去吧。一进动物园，看见大象了，哦，于谦急了，我说你不要脸呐！哎，你说谎了。谁呀、啊？我亲爸爸告诉我了。你先等会儿，生我养我的父亲。行了行了，我倒还挺亲叫的这个。嗯，后来啊，我有一天跟谦儿聊天的时候，我就说了啊，我说我也不知道你们家为什么这么有钱啊，但是每天看您就这样花钱啊，我都觉得花钱花得太过了。就不能这么花吗？家里有一座金山啊，也会花空的。这叫坐吃山空吗？
既然有钱，你应该干点什么？这是劝我上正路。当然，我这瞎说呀。您客气，我这也是皇上不急，太上皇急。嗯，这叫什么词儿啊？这皇上不急，太监急。他父亲就坐在旁边啊。老头说：“对，同意。我早想说。”哦，人德刚说的对，是吗？你是得干点什么了。哎，当然我这也是皇上不急太监急。哎，搁他身上了这句话，大伙一劝，嗯，于谦儿开窍，我就是听劝，我不能天天这么傻玩了，是吧？老话说得好，说听人劝下三滥。嗯，下三滥啊，听到底听不听人劝？听不听吧？当然听啊，听人劝吃饱饭，先吃饱饭啊，后下三滥是吗？来，啊，一定要听你们的，就是我得干点什么。应该，于谦决定自己干一个电影公司。那意思我要下海去拍电影，拍电影啊？哦，当时就有人提意见，有提什么意见？大伙说，你一个外行，你说相声出身，是你要拍戏行吗？这是问的对呀、啊。谦的脑子超过所有人，我怎么回答的？没问题，可以。跨界才能挣钱，这跨界还能挣钱？过去说隔行不取利，对呀、啊，现在是隔行才取利呢。哦，就取隔行的利。你看，我有一朋友啊，卖糖的，什么糖？红糖啊，白糖啊，牛奶糖啊，各种水果糖啊，砂糖、粘糖他就卖，甜的卖甜的。后来跨界营销，卖什么了？卖胰岛素。也是之前缺了得了，可能是，就这几天啊，让一帮糖尿病患者差点把他打死。好，你灌人糖来了是吧？啊，跨界营销很厉害，是吗？你不要轻视这股势力。哦，我给你们举一例子啊，您说说，一辆汽车在河边这么开着，哦，突然间刹车有问题了，嗯，这车呜，顺着坡就奔河里边去了。这下河了吗？河里有一条大鱼。哦，游得正好呢，车来了、嗯、啪，哎呦，给这鱼撞死了。是，这个鱼怎么也想不到，嗯，有一天它会死在车祸上。这个太难猜了。这个故事告诉我们啊，同行未必把你怎么样，哦，弄死你的都是外行。是啊，嗯，好家伙。所以嗯，于谦老师的电影公司啊开始营业。我真的干起来了。拍电影你得先有个剧本啊。那当然，一剧之本嘛，难不住他。我有这关系，找了一个好编剧。编剧怎么好？学历太高了。有什么学历、啊、马小毕业，做麻辣小龙虾的。那玩意儿能写剧本吗？你说那是鬼街的？那是不是马小？是麻省理工附属小学。对，嗨，人的学校有附属小学吗？很厉害呀。是吗？写了很多的剧本。举几个例子。最有名的是一个纪录片，名字叫什么呀？舌尖上的足疗。怎么那么恶心呢？这名字跟这片子拍的咸丝丝，就是该洗了。嗯啊，还写过那叫什么来着，嗯，外国题材的，叫什么名字呀？罗密欧与罗密欧。罗密欧与朱丽叶。罗密欧与伽利略。伽利略干嘛？罗密欧与小白菜。谁说的？罗密欧与祝英台。没听说。罗密欧这个娘们儿逮谁跟谁啊。是啊、嗯、怎么那么乱呢？还写一个古装题材，名字是比越王勾践的宝剑还要剑的一个太监说明天见。这都剑在一块儿了。一说于老师要拍戏啊，编剧开心了，高兴了。我这里有一个文艺题材的电影。什么题材都有，叫这个名字好听啊。怎么叫？不是所有的虫子都能变成蝴蝶，因为有的是他娘的蛆。这什么乱七八糟的？哎呀，这名字后半句太水了。这个于老师感动坏了。是吗？太文艺了。我怎么听出来的？不是所有的虫子都能变成蝴蝶，因为有的是他娘的蛆。对，这个片子是不是按照我的故事写的呀？啊，我就是他娘的蛆啊。哎呀，这都什么乱七八糟的。我喜欢这个片子。我喜欢哟。
编剧说你放心，哦，尽管去拍，哦，就给了我保证，嗯，这个电影嗯一定会是史上最好的，一定是史上，那就是说这个事儿成型了对吧，嗯，一说成型了，嗯，编剧把这一坨剧本拿出来，一坨剧本那玩意儿还不像话，叫什么？一摞剧本呢？就这一摞剧本，一大摞呀，还是一坨？您那个剧本拿走，就给我了。有了剧本，接下来要找导演，啊，要导戏。导演也是一个跨界过来的人才，全是能人啊。早先是律师，哦，律师负责打官司的律师。好，嗯，因为能力太强了啊，所以那个行业不容他。这怎么叫不容？能力太强，他能力太强，这个律师太厉害了。怎么见得？多少个官司啊？有的要判三年，哦，有的要判两年。是是，经过他的手，嗯，最少是死缓。哎，要嚯，往死了判呢？这是有几个随地吐痰的啊，过马路没看红绿灯的，在他手里都是当堂枪毙的。哎呦，好家伙！嗯嗯，叫这人了不得了，双手沾满了鲜血。那是别干了，好那行不让他干了。嗯，哎，自己。改行做微商，做微商做的怎么样？微商干了三天，挣了70多万，嗯、还是有能耐。啊，净卖假货，假货能卖70多万，那厉害。卖假货让人把腿砸折了，保险公司赔70万。嗨，那你跟微商有什么关系？嗯、一找他高兴，你放心啊，我来做这个导演，保你成功。真应这活，编剧、导演都齐了。是，缺投资，对，没钱干不了啊。认识一个大企业家，是吗？这个大企业家太有钱了，怎么见得？家里边光古玩店就开了8家，这可厉害。列位啊，你要说我趁俩公司，啊，或者门口超市我干了4个，不足为奇。啊、那才多少钱？古玩店趁8家，都是实实拍拍的，太厉害了。古玩店，古玩2元店，哎。古玩还怎么2元店呢？一进门啊，给你塑料盆啊，随便拿，哦，2块钱一件，是，但这盆不能拿走。盆呢？盆6块。哎，好嘛，他那古玩都不如塑料盆、嗯、啊。这企业家说了啊，那都是干着玩，是吗？本身我跟电影是有关系的。您还电影圈怎么？啊，我是一个电影艺术中心的副新长。我都头回听这职位。嗯嗯，副新长。副新长，哎、哦、到我公司去吧。是吗？我们面谈。哦，好啊。于老师就去了。我找他去。哇，我来了，我是于谦。嗯，您好，副新长。对，来了，脱吧。 啊， 啊，干嘛去了？我干，我这潜规则是电影在前面，净想好事啊。人家这儿有一池子、哦、里边都是这么大的鱼。这鱼干嘛呀？你脱了鞋脱了袜子跟这儿泡脚，这个鱼吃脚上的死皮。哎，倒是有这个，有这个。俩人脱了鞋脱了袜子啊，泡着脚谈这个电影。好，聊聊天。这戏叫什么名字？是文艺题材。哎，不是所有的虫子都能变成蝴蝶，因为有的是他娘的蛆。对，先跟人说清楚。副新长感动了啊，他也是。这是不是按照我的故事写的？哎呵，别跟我抢。二蛆相争必有一伤。没有蛆这里的啊。来，擦脚穿鞋啊、哦，开瓶红酒，咱们庆祝一下，高兴了，这个事儿成了。哦，行，我给你投资。还说给钱就给钱，擦脚穿鞋穿袜子啊，开瓶红酒，是正当中摆一大盘菜。什么菜呢？红烧小鱼儿。哦，哼，红烧小鱼儿、这小鱼儿咸丝丝啊。嗯，吃啊、哦，这一大盘鱼吃完了，酒也喝完了。哦，谦儿高兴。是吗？咱们再泡会儿脚，啊，这再舒服舒服。副新长有点害羞。怎么？泡倒是行。是吗？鱼可没有了。鱼呢？咱们都吃了。哎呀，我准知道吃的就是那个。投资有了啊，给钱就行。接下来需要找一个女一号和男一号。哎，演员很重要。挑了一个女一号，很一般呐。哟，怎么个一般法？是一个模特。你瞧，模特应该漂亮。车模，您这不懂，车模更漂亮。叉车车模，叉车还要什么车模啊？嗯，叉车车模啊，反正
长得还行，身材一般。身材怎么不好？那个腿呀、啊，有点罗圈腿，啊、哦，在裤子的这个版型上找一找就好了。很难找，怎么呢？他要是穿上旗袍啊啊，这腿在外头。嚯、哦，好家伙，这坐汽油桶上了吗？这不是，背上个发动机就是一辆车，啊，就轮胎。谦儿很喜欢，我还爱他。好啊。哦，我还没玩过独轮车呢。哎呵，不是当人看的。姑娘这脸呢也一般、啊，好看。反正要是整容去，2块钱就可以，那还不错呀。1块钱坐公交车去啊，到那儿大夫说弄不了，1块钱回来。嗨，就没有整的必要了是吗？嗯，别的女孩笑起来很好看，她呢看起来很好笑。嘿好。实在是不怎么样，得了，就是他吧，就定了，用新人，哦，就是他了啊，用新人，还需要一个男一号，男一号得找个好的了，男一号得找个卖钱的，那当然，于老师找了一个韩国的影星，嘿，叫哈韩风嘛，这人姓朴，哦，哎，我得批评你们啊，怎么了？我一说姓朴，你们就乐了，这姓还不可乐，不能这样啊，怎么？这人家那儿姓金，姓朴，很正常。对，不要想太多啊，在韩国这是大姓，姓朴，哦，叫什么呀？不成，你瞧这名一配合上就很正直了，是吧？嗯，后来有人劝他啊，你要常在中国发展，你这个名儿容易引起误会。怎么？你应该换个名字。你在中国发展，起个中文名，赵钱孙李随便挑一个嘛，就找个姓不就完了吗？好吧，啊、我改姓钱。哎，钱听着他有富贵啊！哎，打这起姓钱啊、叫什么呢？不够，钱不够。嗯，我说怎么朴不成呢？你这玩意儿都勾着的，你知道吗？当初你祖父啊，就是朴道东、朴道不，没有没有啊！别提他，这个人在韩国还拿过电影的一个大奖，什么奖啊？韩国金烧鸡奖。金烧做熟了拿走的，嗯，他那个奖可好吃了，嗯，咸丝丝儿，那是，嗯，你说那是袜子里，嗨，啊，提这个了，但是由于挑剧本，很长时间没有拍戏了，是吗？每天很郁闷，怎么郁闷？只要一起床，先蹲着一箱啤酒，一喝喝一天，以酒浇愁，一箱啤酒多少瓶？大箱的24瓶啊！早晨一睁眼，一箱啤酒蹲在那儿，哦，一数24瓶，开始坐着就喝啊。多呢，喝完了睡觉，这一天就是喝酒，没别的事儿了。这天早上起来，嗯、一箱啤酒蹲在那儿啊，接到您的电话了。我哦，嗯，吉林思密达，哦，吉林大米比黑龙江大米大，思密达，什么乱七八糟的这是？他说的吉林的大米比黑龙江的大米大4米那么大。哎嗨，这是韩语吗？我可得会呀。啊，反正就是接于老师电话。哦，找你拍戏，就是很开心。嗯，一不留神，咣，怎么？坐在啤酒箱子上，太开心了。站起来一回头，嗯，剩23瓶。行了，别数了。嗨，嘿，啊，别数了，怎么喝都是喝。啊、嗯，还没开盖呢。哎，这嗨，我甭理那个了。关键是大瓶的。哎呀。送到医院一检查，啊，大夫说你这个伤了扁桃腺了。嚯，这瓶是不小，这个，啊，来不了了。哟，于老师说干脆，啊，我自己来演。对呀，我又不是不能演，花钱捧我自己，这多值啊！导演不同意，为什么呀？于老师，您这脸上皱纹太多，我那岁数的问题啊。你跟我想象中的男一号在年龄上，哦，差一个月。导演是过于细致了吧？强迫症啊！啊，就这样，给于老师送到美容院，打一泡尿，打一泡尿，打一没听说过、啊，往脸上打一泡尿，那怎么说？那打一针玻尿酸，对，往脸上泼一尿啊？什么泼一尿？玻尿酸，玻尿酸，酸啊啊！你喝了？什么叫喝了？山西人的尿是吗？怎么还酸的呢？啊？
什么叫酸的？没谁也没尝过啊，那叫玻尿酸，是一真的名字啊。咱打完了，脸上就平整了。就是啊，可以拍戏了。没问题了，太棒了！这个电影哦，不是所有的虫子都能变成蛆，因为有的是他娘的蛆。行了，别提了。哎呀，太好了，嗯，就拍这个戏了。行，可以开机，挑一好日子啊，今天开机，开机大吉。这个故事其实很简单，是吗？一个古代的爱情题材，还爱情故事，王子爱上了公主，我就喜欢这题材。车模扮演的是公主，那当然，您扮演的是王子，男女一号吗？王子的名字叫嗯，独孤孤独咕噜嘟子，嚯，太难听了。这个第一场戏就是在山的这边，王子呼唤公主，我大声的喊，预备开始。我说，于老师说词了，嗯嗯嗯，苍天大地，嚯，老少娘们们，娘们们，怎么说？老少爷们啊，有爷们就有娘们，哎，这还全来了。我，嗯，独孤孤独咕噜嘟子，别介绍，呼唤我的公主，是是，公主你快出来吧。来了没有啊？有打山那边公主出来了，这真来了。公主可不是走着走啊，那她是骑着大象，真好。一看大，